真害怕哪天给我放了，就是放了，我也得想办法进来。你笑什么笑？你这贪污犯！我不是贪污犯，他才是贪污犯。贪污多少钱？不多。哎，我跟你说话呢，邵大叉，我说你是你就是。你是不是觉得自己？你是不是觉得自己挺好？做什么事情很用心的？怎么了？你是不是觉得自己是监狱的大拿？我们想要什么你都能满足我们。你要能满足我一样东西，你要多少钱我给你多少钱。我就知道你小子有钱。我也没说我没钱，但我这次没带钱。你可别耍我啊！你要枪肯定没有，你要女人我也弄不到。没那么复杂，特别简单，但是你做不到。哎呦，我还不信了！你说什么东西？电话。我要电话。你要电话干什么？我外面有声音，你打理。什么声音？有两个银行，一条商贸街，收集迁都地区的样子。你们打他哪儿啊？你们是不是把他脑袋给打坏了啊？零件呀，赶快给我蹲下啊！别再说话了啊！你再说话，我一会儿踢你了啊！给我蹲下。你们打他哪儿啊？没打脸啊？怎么回事？说胡话了？他有什么毛病了吗？曹哥，来啊，曹哥，麻起来。曹哥，你看，麻起来，麻起了啊！行，曹哥您真棒，是啊，曹哥。凭什么麻起来就麻起来了？这人谁啊？曹哥，都压了好几年了，再一去我就怕他。那怎么办？能怎么办？马着呗。林九二幺，你什么意思？我不想这么骂他，我想翻盖他。啊，你一个新来的翻什么盖啊？那好了，往那儿。你到底什么意思？我看他不顺眼，我就想翻盖他。你翻什么盖啊你？不要命了？那你撅着抢，你们想撅着吗？不想。